回到健康2.0，我是郑凯云。枕边人会不会吵得你睡不好呢？又是打鼾，又是磨牙，这个时候怎么办？像打鼾呢，小朋友也会哦，因为比方说有鼻子过敏的问题，或者年纪越来越大，水溶垂掉下来堵住了通道也会打鼾，或者是呢，像肥胖的人也会。请教一下朱医师，睡觉姿势会不会有帮助啊？你自己怎么睡？没错。 如果你睡觉的姿势，大家如果枕头没用，你想想看，把这个扛起来的时候，事实上它也是把它压到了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要稍微有一点点枕头，头稍微过来一下，但是又不能太厉害，太厉害又影响了颈椎。所以一般来讲，我睡觉的时候大概真的就是大字型，我觉得大字型是最舒服的。但是呢，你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你都不知道变成什么样，有时候是趴着，有时候是侧着，就只差头到脚，脚到头了。所以事实上大家都知道，在睡觉的时候，它是过程中是一直在动来动去，很少人自然会调整。 它让它一个最顺的，为什么会落枕？就是因为你故意卡在那里了，所以可能落枕。所以它会慢慢动，但怎么样呢？像你如果呼吸不过来，它也是会调整它的位置。那李医师，像侧睡啊，有一种说法是会让呼吸中止症或者说打鼾稍微减轻一点点，这有帮助吗？有帮助啊，你这侧睡。 这鼻子啊，他们的说常常一边不通啊，特别是睡觉下面那边不通，往面睡就马上这边不通，所以呢，厉害的人呢就是塞得很厉害，所以你稍微把它推反边来讲说，这边又变小了，他又没呼吸，那过了30分钟，过了1个小时又会回来。但如果说是鼻子过敏造成的打鼾的话，它仰睡大字型会不会造成更不通，两边都不通？两边。 这两个更糟糕，更糟糕。OK， 侧一边还有一边可以呼吸，还不错嘛。哈哈，所以如果说是因为鼻子过敏造成的打鼾，就侧睡咯，比较能够解决。但是如果是因为悬雍垂肥大，或者说这个年纪大的时候悬雍垂掉下来，那跟睡姿会有关系吗？我们侧睡有帮助吗？都是那个下垂的地方还是下面那边比较大嘛。就垂一边总比两边好。好，所以这样我们知道了，打鼾很大声，拜托侧睡一下。其实你也不用侧睡，你老婆会踹你一下，你就这样就侧。他等到又太吵了，他又把你踢一下，你又自然就会过来。事实上，他这个也就是因为像这样交互，所以你很难说，我一定要左边睡，或右边睡，很难的。而且人就会自然调到一个比较舒服的，至少能够呼吸过来这样子的方式。那如果真的早上你们呢有什么方法？对，那个脚像是太大的话我们就是在麻醉之下打针以后，用进去把这个悬雍垂烧灼就好了嘛。肉会揪起来。烧焦嘛，好像烤牛肉一样，烤一下就好了。肉熟了就熟了就变缩小了。那做这个的话，吃东西什么都……那当然有伤口的话，差不多1个礼拜吃的东西会痛，好像嘴巴破一样嘛。但是不妨碍你想吃什么，照样生活都没有关系啊，如果吃少一点顺便呛到，不会呛到，顺便减肥嘛。那刚刚提到像鼻子过敏的话，你用切除的是会复发，悬雍垂这个用烧灼的会再复发吗？这个因为它不是海绵体那类，所以不会复发。OK， 鼻子的话常常复发。好，这样大家就比较有概念了。那提到睡姿，不知道大家怎么睡呢？有一种人是这样。趴睡趴着的时候，这个朱医师你们最担心了。对，事实上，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是让心脏不要负担那么大，但是如果你趴着的时候，是对心脏它也是有一种压迫，压着。那事实上，为什么我们说有时候心脏衰竭的病人，他侧一边睡会比较好？因为特别是侧右边睡，因为心脏在这边，对，它在上面的时候，它不用压到，它整个血液打出去是比较顺的。所以如果你趴着，你想想看，我本来是要休息的，结果大家不相信，回去试试看，拿一个枕头抱在这个压着，好像又觉得心脏很难打。那事实上，如果这样的话，增加它的功，我们就认为说对心脏可能会更不好。所以有心脏血管疾病的，我们都不建议他趴着睡。这样睡很不好哦。有心脏方面疾病的人，可能呢睡右侧睡会比较好一点，对你的心脏比较好。那我们有侧睡啦，然后有趴睡，像有时候睡会腰酸背痛对，事实上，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身体是2个 S 型这样来组合成的。那如果你睡的，为什么我们说睡得太硬的床板也会不舒服？或者我们白天像有些人像那个化妆的啦，或者是销售员啊，他要盯很久站很久，对不对？事实上站完了，你回去当然是希望能够
relax 一下。但是如果床太软了，它也会让脊椎再变形。所以事实上我们说为什么要床垫要很好的形状，甚至底下用一点点辅助的。当然这是要请过那个复健的或者生理人因工程的来看过之后，调整这样子，它当然是会比较帮忙。所以如果说常常腰酸背痛的话，之前骨科医师有告诉我们，你仰睡的话就在膝盖下方放一个小抱枕。那如果你是侧睡的话呢，你希望脊椎比较放松一点，就在侧睡的时候2个膝盖中间夹一个小抱枕也是方式哦，这样子比较让脊椎还有让整个骨头比较放松状态，就比较不容易腰酸了。玲玲，你出去逛街或者有的时候会不会脚很累？那个时候你怎么办？那个时候就赶快找地方坐下来，把脚抬起来。好累的时候，对，然后这边脚底板都痛了。对，有时候尤其我们穿高跟鞋，然后有时候走路的时候爱漂亮嘛，穿高跟鞋走的时候真的是活受罪这样子，所以就赶快。要么就是泡脚，但是就泡热水澡的时候泡脚，要么就是真的赶快一回到家，那个我们坐那个沙发不是的那个放手那个地方，把它翘到这上面去，就把脚翘高一点，会舒服一点，真的会舒服一点呢。尤其有时候脚太累或者水肿的时候，大家习惯在脚这个地方垫比较高，为什么这个有帮助啊？对，因为它可以促进那个周边的血液的循环回来，所以事实上很多水肿的，或者甚至它可以把你的力分散开来。好，所以事实上不管你水肿啊或者脚痛，你稍微垫一下，但不能垫太高，垫得太高，对，垫得太高会又这个膝盖又不舒服，所以稍微的垫起，大概都是1个枕头的这个高度，那这样事实上是蛮有10到20公分左右，而且软软的，对，可以让它 buffer 一下，缓冲一下，这样就好了。所以脚部水肿这样子睡的话，也可以减缓水肿的状况。对，早上起来就不会，就看起来很好。你看我们的脚肿都一定是早上最轻，然后中午开始慢慢严重，到了晚上一压下去都这样。对，所以整个水，我曾经就发生过一次这样，我门诊的时候，病人大概都是早上来的。突然有一天，一个病人下午来看我，一压，怎么这么肿？他说没错啊，我早上都很好，到了下午就不行了，因为他就一直站，就会造成这个情形。所以回去赶快把它抬高，这样子大概可以减缓多少这种状况？他说30-50% 都可以了，因为他回心比较顺畅了，所以事实上都可以得到很大的改善。把好的睡姿告诉大家，而且不同的状况，比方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适合侧睡，然后心脏疾病的人适合右侧睡，孕妇适合左侧睡哦。每个人适合的状况不太一样。为什么告诉大家这个？因为睡眠太重要了，睡不好，好多问题会出现了。玲玲，你睡不好，你觉得你最常有什么样的状况？除了觉得好像注意力不集中之外？如果通常让我睡不着原因，当然就是心事重重，不是就是太亢奋，再不就是太焦虑，就是不是太高兴到你很难睡，这边就是烦到睡不着。那隔天嘞？隔天当然就像我昨天没睡好，今天大家可以看到我的状况了。脸很臭的就出来了。对，但是我真的是刚刚听到医生，但我真的刚刚听到医生讲，因为我鼻子过敏毛病，我就一直想说，为什么我仰着睡好，从来都睡得不舒服，我一定要侧着睡才舒服。甚至我连大肚子要生的时候哈，到那个待产室去生的时候，我躺一躺我都不行，我说不行，我要侧着睡。对，所以我就想，我才知道说原来跟鼻子有关系。那也因为这样，所以我睡眠的时候，为了要让我自己好睡，不要睡眠不足，我一上床第一个就是侧睡。对，所以才会，所以你看找到原因了。这样，接下来就可以解决很多睡眠方面的困扰跟障碍。缺乏睡眠的后果，白天嗜睡，容易打瞌睡嘛。然后情绪、免疫为什么也会受影响？这可能是因为你的睡觉的状况不好，对不对？像我们本来说你应该得到了一个完全的休息，结果没有得到完全的休息，对不对？那甚至像我们很多人睡不好，事实上早上起来是蛮焦躁的。对，事实上是这个焦躁就造成他注意力不集中，然后就造成其他的问题。事实上免疫力也是一样，我们一个有日夜的这个律动，身体要在晚上修复嘛，把原来的这个坏的东西排泄掉了，把它可是如果我们都没有，那好像毒物都越来越集中，是不是相对的就造成免疫力的一些下降？所以你看，如果说有打鼾状况不治疗还不行，因为如果严重的话，缺乏睡眠、失眠、睡眠困扰就会造成这些问题哦。免疫力下降，可能容易感冒生病，长期下来或许其他的疾病也容易找上门，然后记忆力减退啦，上班的时候呢注意力不集中等等哦，对大家生活都会有影响。其实就是除了说打鼾之外，我们刚刚说另一个，好像他们兄弟党会头
同时出现磨牙嘛。是的，磨牙到底是什么状况？而且听说那个磨的力道非常大。非常大，磨牙的力量是平常的我们咀嚼的力量的5倍。平常我们咀嚼的话，力量呢是差不多在150、160磅的力量。但是你磨牙的时候，咬牙切齿磨牙的时候，可以到达950磅的这个力量，所以说力量很大，一口就可以咬完。哎，对。所以当你长期在根本是你不应该承受的这个重的情况下，一直磨，对，那当然因为磨牙，当然就造成了很多的这个伤害。磨牙的伤害呢，分内跟外。对外的辐射出去呢，当然是大家都知道，就是对这个颞颌关节。造成很大的伤害。那还有就是在它的外围的肌肉，这2个肌肉，所以到后来什么国字脸啊、肌肉酸疼啊等等的，所以你看它这边咬肌特别发达，就有可能是磨牙的关系这样子。那磨牙的对内呢，当然就直接伤害到这个牙齿啊，牙齿跟牙齿硬碰硬，到后来珐琅质被磨损掉了。蛀牙也容易蛀牙了，还容易蛀牙。对，然后跟着根管治疗，然后牙齿可能裂掉了。另外还有彼此互相不退让的结果，那一定就是产生了摇动，也就是牙周病。所以夜间磨牙的人有可能他要是上牙赢的话呢，他就是下牙摇动输了。只要好惨哦。对，只要第一口。没吃到那个饭，你就开始就瘦落下来的。你只要被它一摇动，哇，那下牙就是兵败如山倒，所以上牙很难，下牙都受影响，不是只有相对的那一个。那通常你上牙，如果说大臼齿第6、第7会赢的话呢，这2颗如果假设是上牙赢的，那下牙那2颗大概都在摇了。那就是你的构造啊，还有你的这个平常的吃东西的不对称啊等等的，很多都会造成这个原因。但是从磨牙的出发点来讲，就是造成了我们的关节的伤害是最多的。所以关节打开会听到咔咔咔的声音。所以我的关节如果有咔咔咔，可能要注意一下颞颌关节这方面的问题哦。那肯定都已经发出这种交响曲的声音了，那肯定的是有这个声音了哈，或者是这个张开嘴巴会疼痛了。嘴巴呢本来可以3个指头进去的。的话只有2个指头进去的时候张不开了，对，那都是因为长期的受伤，还有我们这个嘴巴这2个肌肉都负责把嘴巴用力的关紧的这2个肌肉，那你长期不用张开嘴巴的肌肉的话，张开嘴巴肌肉就萎缩了嘛。那我相信朱医师他们那个就长期像家父卧病在房的时候，那个脚都要故意要这样子睡觉绑起来，就是不让它垂下去。那同样我们拿到这个下巴也是一样。当你这个长期的用力咬的时候，你的另外一个张口的肌肉就松弛了，就打不开了，然后就长期用力的这个牙齿就，肌肉也会受伤，所以他就不能吃，所以甚至老人家营养不良就是这样，也就可以。对，很多都是这样子来的，互为因果关系。其实不是只有老人家会耶，压力大的时候啊，对，半夜这个小孩子也会，考试前，对，我们的小朋友也是，小学的时候也是，然后怎么会磨牙？但是磨牙不会。也可能大家有时候磨牙不会是一段时间，他不会整个晚上都磨牙，倒不是，对，他是有，对他不像打呼一整晚在打呼，他是也许这一小段时间停管，磨牙可能是打呼的一个配乐在旁边锵，对，偶尔出现一下这样。可是为什么第2天起来之后牙齿好痛？而且我有时候，而且有时候睡梦中你还是有点意识嘛，你会觉得牙齿咬得好紧这样。你会知道啊，是感觉得到，可是你是睡梦中，你还是有意识的，你会知道咬得好紧。没错，有时候不一定是在睡梦中，你白天的时候，比方说我们现在正常情况之下，我们牙齿是没有碰在一起的，是2到3个 mm 有个空隙的，牙齿正常是有空隙的。可是你磨牙的紧张的肌肉没有放松的，就是一直咬在那边。那你整晚都在那边战斗，都在咬，当然起来之后就不舒服了嘛。所以像我们去爬山脚会酸一样。对，所以你起来之后你可能要轻轻的拍打一下啦，甚至像我自己的这个，他也是牙医师，他可能工作累啊紧张，他还要用热水从头这样淋下去，这也是有道理的。对，醍醐灌顶一下，让这个肌肉放松，因为温度高，血液循环好嘛，可以放松。所以相对可以用热敷的喽。对，热敷就是治疗这个磨牙啦、
关节疼痛的一个很好的方法之一了。早上一起来的时候啊，对，早上起来的时候，或者你觉得你这里不舒服的时候，你都可以去拍打一下，热敷一下。拍打是血液循环会好一点。拍打就是这样拍拍而已，还是有什么技巧？比方要从下往上，或有任何技巧吗？对，或者对，有没有差别？不管你是从哪边开始，反正你的咬肌是最重要，就是你旁边这个大肌肉啊。不管你从哪里开始，但是我是建议就是轻轻的。那为了节省时间呢，就一次这样多一点点都拍打得到。对。那因为张口的肌肉。根据我自己的观察，也是合情合理的，就是你张口的这个肌肉不常开嘛，所有的磨牙、咬牙啦、切齿啦，造成这么大的伤害，那你就要练习把嘴巴张开，张开唱歌，哎，张开嘴巴，哎，对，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一起张开嘴巴啊，沧海一声笑，这个哈哈哈，不管。对心情也好，当我们进入到欢乐的这个状况的时候，我们的脑筋就收到了欢乐。欢乐的开关打开以后呢，不只是对这个牙齿，对全身都是很好，当然内分泌也会变好。所以我们应该要处于欢乐的这个状态。其中，那从我们今天的磨牙开始，就是张大嘴巴。所以紧张、压力大，真的会造成磨牙？哦，绝对会的哈。这个跟其实另外一个意义就是说，这个磨牙。跟心理上的因素很大了，压力很大。小孩子呢是想妈妈了，想妈妈，对，所以你们要更关怀，对，拍拍他一下。小孩子是想妈妈，大人是想着明天的工作啊，家里的钱啊，贷款怎么办？磨牙磨久了会怎么样呢？老孩啊，这个听起来好可怕哦，会这样吗？会的啊，真的会。对，我们用实体的模型来看。的话呢，这边这个就是它的关节哈，这边有个关节，那我们牵扯到这个关节有肌肉有什么？你长期这样不当的这个用力咬，关门关过紧的时候呢，这个位置就会向前移，对，向前移，滑松了。用这个图可以看得比较更清楚，就是这个是我们底下这个关节这个软骨，它就向前跑了，一不小心就滑出去了，整个下巴就。掉下来了，这边后道。对，那这时候如果是有经过训练，应该是说绕尾还掉下来，那会痛嘛，对不对？会，你关不回去了，卡在那边了，吃东西了。对，它这个关节这样，好像这样脱下来，变成脱臼一样，你怎么办呢？就像我们关节脱臼一样，再推回去就好了。所以正常的状况，如果各位想要学的话呢，当然是说先叫他不要咬你的手指头，有的刚回去常常会咬到手指头，就抓着他的两个下巴向下。向内，这样子它就回到它原来的位置上，对，像卡水一样。就万一您也找不到医生，医生还没有到现场的时候，你要急救的话，大概就尽量把他的下巴向下压下去，然后再往后内侧这样推上去，也会回去的。好，还是赶快去找医师哦。这种这么专业的，还是要让医师来做。但是磨到什么程度会？落海啊，因为大家多多少少都有一点磨牙的经验。对。第一，它当然是要一个蛮长期的这个时间呐。之前会有一些警讯吗？比方你跟讲叽咔咔或者是什么吗？如果它不是其他的外伤造成的话，而是因为这样磨牙的话，当然就是说它都咔咔咔，它都肌肉酸疼了，你都不管，到后来属于肌肉的部分它是松弛，属于关节的部分它是滑脱了。我想我们生活上有很多这样子滑脱跑掉的这样子的情形，造成的这个下巴所以如果酸痛或者这个就应该可以开始去看医生了。没错，是的，掉下来说的对，不要等到它，要等它掉下来，我们再抱着这样一起。所以要等到下巴掉下来，这个好像就太慢了一点点。好，再来咬合不正也会造成磨牙吗？会的，我们磨牙在。无形的就心理上它都会造成的，更何况它是有形的牙齿已经乱掉了，所以你在平常在咬的时候位置不正，歪掉了以后，它会造成这个关节受伤，也会造成你在睡眠的时候就觉得怪怪的。你那边有疼痛嘛？它有了这种刺激点，它有了这个诱因，它有了这个引发它的这个原因，所以呢你咬合不正，当然就是会造成磨牙。你有蛀牙啦，有什么疾病啦。就我们可以说是结构上已经不好了，所以就更容易这个对，假牙如果没有装好也会卡磨损啊，所以嘴张开一点就马上脱掉。对。
刚提到假牙，会不会也磨？这装不好是不是也会磨？哦，会的会的。假牙如果装不好，高低不平，咬合不对，你这晚上你就自己当起牙医师，在那想要调整到一个正常的位置。所以刚做假牙的人，在晚上可能会因为假牙的咬点，特别是咬点不好的时候呢，特别容易有这种磨牙的情形，而且觉得酸酸的哦，睡醒会有点酸酸的感觉。因为本来是睡觉，结果都一直在动，没错，动了一个晚上了。像打鼾的话，我们把旁边人推一下、踹一下，它就会停了。磨牙是不是也是让它稍微醒一点点之后，其实应该是会的，因为你动了它一下，它可能全身就惊醒了一下，事实上它等于又重新在适应的那么，或者是它的压力又释放，对不对？事实上可以好一点。事实上我们刚刚讲的磨牙啦，这个事实上都是叫做易睡症，是我们的睡眠障碍的一种。像我们睡眠障碍可能就是像失眠，对，好像磨牙它是易睡症，就表示睡眠异常的就睡眠中的异常的状态，所以你就把它动一下，把这个异常的状态给它打断。像梦游也是易睡啊，对，所以事实上动一下它，拍一拍它，不要怕它来咬你啊，应该是没有关系。好，广告之后我们要继续来看，如果有磨牙的问题，你看会落耳孩哦，这也是不解决不行的，而且也会影响到你的睡眠状态，又该怎么办呢？另外说这个磨损比嚼槟榔对牙齿的磨损还严重吗？稍后回来。